家好，欢迎大家点击这个影片，跟我一起来玩极客拉动物森友会。我是蔚蔚，今天我想要分享怎么样做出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喷泉景观。这样的一个喷泉造景，其实我是看网络上的图片，那我真的在做的话，其实发现这还蛮简单的。那最后完成的结果看起来也蛮不错的。如果大家想要做这样子的景观的话，欢迎大家跟我一起做集合啦动物森友会。这个喷泉造景需要高度九格，宽度九格。那如果你有在玩这个游戏的话，你会知道在铺地板的时候，如果你铺成四格的话，至少要这样子两格两格，四格的话你擦掉其中一边，它不会完全擦掉，会变成有那种圆弧的感觉，像这样子。我们就要用这个特性来做我们的喷泉造景。事实上你可以这样子再把这两个角也删掉，然后变成一个圆形的感觉。哦，知道了这个之后，我们就先来留五格乘两格的宽度。我想示范的简单一点哦，五格乘两格哦，宽度五格，高度两格的一个大小。然后你就选你的石板地，我在这五格乘两格的大小这边铺上石板地。我相信每个人都做得出来，而且超漂亮。好像这样，五格乘两格。好，五格乘两格做好以后，第一个你把这边中间这格涂掉，就会变成这样子，有正方形的凹洞。接下来你在这个格这边擦掉一点点，擦掉一次就有点圆弧的感觉。那这边也是一样，擦掉一边有点圆弧的感觉。做好了吗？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最旁边这个完全擦掉，要擦两次。第一次擦的时候会有圆弧的感觉，再擦一次就变成凹洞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再擦一次就变成凹洞。做好这个以后，我们来擦这个角这边，让它变成圆弧，像这样。这边也是一样，把它修成圆弧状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喷泉的一边。好，这样我们有五格乘两格，做出了像这样子的一个图样。接下来我们在这个方向也留五格乘两格的区域，好像这样子。这边我也留五格乘两格的区域，然后把这五格乘两格的区域也填满我们的石板地。好，做好了以后还是一样，先把中间的擦掉，这边接下来把两边擦掉，要擦两次。然后修整这个边边，这边还有这边还有这边，最后是这里。这样我们另外一边也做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做上面。上面的方向我也留五格的宽度，然后两格的高度，那我就把它填满石板地。像这样。那如果你做到现在，你会发现你可以把这边填满，但是如果你这边填三格的话会刚好，因为根据前两次的经验，这旁边这两格到最后要被擦掉，所以我在这边我就填外面三格就好了。那接下来我把中间的擦掉，然后来修整边角，这边把它弄圆一点，我这边也是。接下来这里，最后是这边。我们已经做了三次了，大家应该会很熟了，所以最后一个我们就根本就不要挖孔，我直接来做。这边我来填五格，四五
然后外面这个圈填三格。我擦掉中间的，开始修整一下。那我们继续做之前，我来把这些参考的洞都填满。做到现在，你就有像这样的图形。那四个边角都是缺口，我们现在来填补四个边角。这边填补好边角以后，我们让它圆一点，我们再擦它一次，好像这样就变圆了。旁边这个角也是一样，这样再擦一次，它就变圆了。这个外框我觉得蛮难的，那我们现在把最难的都要快要做好了，最后是这边再擦一次，这样我们就把外框做好了。外框做好以后，我们来做中间的布置。那我们来选这个陶砖，像这样，这边填一个陶砖，东西南北上下左右各填一个陶砖。填好以后，在45度角这边，我们来填2×2的陶砖，好像这样，2×2的陶砖，这边也是一样。下面最后是这里，填好以后，我们把这个边边角角这边啊擦一下，让它变成有圆角的感觉。这边也是一样，擦这个方向，让它有圆角的感觉。这样应该很简单。接下来我们来换成另外一个砖头啊，是这个砖块路。我在这边布置一下，也是一样，上下左右啊，各铺一些这个砖块路，在这边当做点缀。这样我们就做好了。现在剩下最重要的是中间可以放个喷泉。那我就先把喷泉放在这里。推到正确的地方，推到中间，叫我们很漂亮、很简单可以做得到的喷泉景观就做完了。可以在这个喷泉这边放些地灯，或在旁边种些花，会更漂亮。那如果你会做这样的喷泉造景的话，另外的喷泉造景像这个样子，还有这个样子，你都可以做做看。以上就是今天的集合啦动物森友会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蔚蔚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做更多更多跟动物森友会相关的影片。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